盘点笑着走出理发店的人。你的脸型是我见过最好看的圆形脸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不去当明星都有点可惜了。你做什么职业的呢？我在小学当小学老师。突然我有种想去念小学的冲动了。发现有什么想法呀？我想染一个颜色，但是不要太夸张了，因为是老师嘛。低调一点，对吧？然后还想烫一个卷发，就是那种大卷。就比较简单一点，对。就是慵懒自然的那种感觉，对吧？对，随意一点。对。OK。可不可以帮我老公换一个老婆，换一个更温柔一点的？还可以啊，挺美的，很有气质啊。其实我也觉得还行哎，可是我老公觉得我很凶哎。很凶啊？是我凶巴巴哎。真的？我觉得我已经挺温柔了。那真的想改变吗？对啊，你可不可以帮我老公换一个老婆，换一个更温柔一点的？他会不认识哦。那就最好了。你头发留了多久？两年半多吧。两年半啊？对。你留长的目的是？捐给有需要的人。就是你留长的目的就是想捐出去？对。有需要的人是指？就是那些癌症的，然后做完化疗然后掉头发的一些患者。那你头发有什么这个没吗？他那边捐献的要求是30厘米嘛，反正就先满足30嘛。如果光头哥的话就光头吧，如果有剩的那给我剩一点呗。你觉得应该叫我哥哥还叫叔叔？哥哥。叫哥哥是一个正确的选择。等一下哥哥会跟你讲得很好，然后把你的想法跟我说，跟哥哥说一下。剪不要太短，然后可以扎起来的。好怕呀。我的头发。我的头发。我觉得我有种不好的预感。我要心痛痛，你为我摸破蛹。我要心痛痛，你伪装害我的笑容。You give me some。剪一个肖战同款吧。肖战同款？确定吗？确定，觉得他帅。失恋了吗？没有啊。我再反复的确认一下，你真的想要剪短发吗？确定不是为了失恋而剪短发的？不是。什么都不说了好不好？我们直接开剪。好不好？别哭哦。不会的。我不觉得你喜欢喜欢喜欢，我不觉得你期盼期盼。之前没有工作，我们家庭主妇。对，就在家带小孩。对，我结婚就差不多十几年了，就想能从头到尾改变一下自己。从大改变对吧？对啊，我之前就是没有时间没有精力去打扮自己，皮肤现在也差。那为什么现在有时间了吗？现在小孩长大了是吧？离婚了。离婚了？对，因为我跟他就是初中开始，他就是他有遇到其他的。好了，我明白了。就是呢，我觉得吧，就是人生啊，肯定会有很多遗憾跟挫折的。但是呢，我们一样也要向前看，好吧？我就用我最好的状态和我最大的努力啊，去给你拿到一个最好的发型，给你一个好的心情，好吧？好，明天又是美好的一天，好不好？是有些事情啊，我们就是无法掌控，但我们就勇敢的去面对，对吧？然后开心过好每一天，对吧？可以。这大概是这十年最长的头发了，然后我就想能不能把它拉直，这样会显得更长一点，让我有点成就感。我就剪一个现在比较潮的吧，好吧，短的。对，拉直了之后感觉就变化不大，再加上就是可能就那样吧。确定要剪短？短吧。其实我原本很普通，爱上你却一枪。那怕
今天想弄一个有点难度，我从来没有在家里试过。有点难度，我觉得其他地方有点难度还不行，我需要大一点的难度。你看名字吗？我要给老师你看一下。对，我应该有对标的照片，因为对标的这个人呢是天王级的人物，难度是有点高的。对，你可以看一下。郭富城，对，最经典的摇头造型，白发，摇头造型，对头，要有这个白发，对，这个造型 ，OK。It's beautiful life， 遇见你是没例外。It's beautiful。